即卖真少人咧用鸡毛清啊咯，也毋过中华保养一个70外岁陈中路先生，也是坚持用手工来做鸡毛清啊，做60外档咯。为着要互这项机艺社团，伊嘛来牵师啊，要甲这个功夫传落去。今仔日的看见台湾国宝师傅。 不管是车还是窗仔门，只要若卡涂粉啊，举一支鸡毛清啊，就使轻松甲清掉。因为时代变迁，用鸡毛清的人是愈来愈少啊。市场变势，和这个白鸡毛清啊这份传统的功夫变甲愈来愈珍贵。中华保养丰德村有一个老先生，用一甲子的时间，到今啊，还伫用手工做鸡毛清啊。 70外岁陈中路，甲因太太两个人，逐工就像安尼一日订做伙白鸡毛清啊，将一支一支的鸡毛白伫针条顶面，拿白手就爱拿短，啊那线是甜伫个骹。陈中路真讲究鸡毛清的厚度，一般大细一支至少要白1点钟以上，用讲是真够工。靠一人手嘛叮当，然后耐心就要做啦，这无啥物功夫啦。 陈中路讲，细汉的时，家家户户拢有饲放山鸡。若过年过节时，家家户户抬鸡，出来的鸡毛是长个水。有人就会捡一寡鸡毛放伫竹仔顶面摕来耍，因后爸就感觉讲，这真适合摕来清涂粉啊，所以讲开始做鸡毛清啊。规工的无流毛，这上水，这要慢慢拔，袂使赶，招倒塌，再做再水。 陈中路讲，鸡脚的尾甲颔管的毛拢真适合摕来做。你要哪保养开？都北淡袂要紧，紧泡你泡打。北淡袂使害。无人会比陈中路更较了解鸡毛清啊，为了传落去，伊嘛有教学生。有咧教 DIY 要出团，有人买拢会做啦，若无买就无做。陈中路讲，有人学都毋惊失团，有人买都毋惊无人要做。做鸡毛清啊，对伊来讲，伊的态度真乐观。